再关注中国的消息，万圣节前夕，上海年轻人再次扮装上街，警方如临大敌，不断驱赶抓捕他们。不过，这些年轻人表现出反抗精神，还有人高喊自由。网上传出大量视频显示，10月26日白天，许多年轻人穿上各式各样的角色扮演服装，聚集在街头表演。到了晚上，更有大量年轻人聚集在上海中山公园和中山路等路段，一起歌唱表演，庆祝万圣节，气氛热烈。当天，上海几乎满街都是警察和警车，强制驱赶甚至抓捕这些扮装的年轻人。不过，这些年轻人有的穿梭在街头，和警察打起游击战，有的表现得很潇洒，在被抓上警车之前，跟围观人群挥手告别，还有的当场和警察理论，指责他们暴力执法。一段直播视频显示，一大群年轻人在围观表演，人群中一名女青年疑似扮装自由女神，并高呼自由，人群欢呼回应。视频引发热议，网友纷纷表示支持自由，还有网友感叹，看来当局维稳有些失效了。在海外 X 平台上，网友也纷纷留言支持上海的年轻人，有的说，请问他们何罪之有，为什么抓平民？还有的说，喊出自由就被警察带走，这是什么样的国度呀？大家一起喊自由、民主，打倒共产党。去年万圣节，有上海青年装扮成测核酸的大白，手拿韭菜的股市散户，跳着舞的小熊维尼等形象，影射中国现状，以嘲讽的方式抗议中共暴政。更有人身上贴满白纸，纪念喊出共产党下台口号的白纸革命，受到世界瞩目。有分析指，上海万圣节的另类抗争反映了中国社会的觉醒，越来越多的年轻人也走进了对抗中共的队伍中。新唐人电视台记者张晴、李科月综合报道。